还有，我知道你喜欢慕容姑娘，像慕容姑娘这样的好姑娘，我也不愿意你委屈了她。你放心，我会退出的，绝对不会成为你们之间的阻碍。说完了？李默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有些话我只说一次，我不喜欢慕容那个人妖。还有，你真当我吃饱了撑的没事，跟你拜堂成亲过家家玩？我告诉你，是因为你，我才愿意拜堂，懂吗？若不是因为他为什么要拜堂呢？当时的情况下，他要拒婚有的是办法，是因为成亲的人是他不讨厌，再加上他前一晚找自己的事情，他才同意的。还有，你都不去打听下安平王府的事吗？安平王府只娶妻不纳妾，后者也不会有乱七八糟的女人，只有在35岁还没子嗣的时候，才允许纳一房妾室延续香火。所以我就想问问夫人你对我到底是有多不上心啊？要是安平王府像别的王府后院一大堆女人，现在安平王府怕就不只有3个主子了。还有，我之前跟你说的话你都没放在心上吗？什么事？我跟你说过，沈一谷没有女人，你确定你放心上了？你确定放心上？怎么还会觉得我喜欢他？这沈一谷没有女人，跟慕容姑娘有什么关系啊？李默一时没转过弯来，但下一秒他瞪大了双眼。慕容不是姑娘，这怎么可能啊？明明她长得比自己还更像姑娘呢，怎么就不是姑娘了？想到他们之前偷偷说的话，李默有一种要晕过去的感觉。你说呢？许无言恨不得再咬他一口，其他事情那么精明，这事儿怎么就这么迟钝呢？自己早就跟他说过了，沈一谷没有女人，就只有一群疯子。你早知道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真的把她当好姐妹来相处的，现在好姐妹变成了好兄弟，没脸见人了。能怪我吗？都说了你没把我话放心上，我以为你早知道了。要不是你把我跟他凑成对，而你和他还走得更近，我都没有察觉到你竟不知道他的身份。为什么？难道他有那方面的嗜好吗？其实只要你们真心相爱，也不是不可以，毕竟慕容那么漂亮。你给我闭嘴！他这么做是为了躲避仇家的追杀，他的仇家手段通天，不这样瞒不过去。还有，老子要跟你这个没良心的女人说几次你才记得住？她是女人，老子都不喜欢她，更何况她还是个男的，这更不可能。许无言气急了，连老子都飙出来了。他现在很想哭啊，他上辈子到底造了什么孽，竟然喜欢这么一个一直把他往外推的女人，好想把他的脑子掰开看看，里边都装了什么。许无言好像生气了。听着，你这个没良心的女人，我喜欢你，你记住了，你给我死死记住，知道没有？敢忘记看我怎么收拾你，我可不管你想什么，我们已拜堂，你就是我的妻，我就认定你一人。总之你不能再把我往外推。李默彻底愣住了，呆呆地看着耳间翻红的许无厌。他说他喜欢自己？身为人中龙凤的他，怎么可能会喜欢自己呢？你呢？你怎么想的？算了，你还是别说了，反正不管你怎么想的，你都跑不了了，我认定你了。许无厌，你先放开我，我们再好好的聊一下。还有些事情开不得玩笑。谁跟你开玩笑？林默，我从来不开玩笑。夫人，对不起，你腿累不累？要不我给你揉一下腿。许无厌，事关你的终身，你得好好想想，不能冲动。冲动是魔鬼，你知道吗？害人害己。我不是什么好人，我睚眦必报，小心眼儿。我只在乎我在乎的人，其他人的生死都与我无关。敢辜负、敢出卖我的人，我会毫不犹豫地干掉。话音一落，刚好不远处的徐宪瑜喊他回来吃东西。许无厌，你要好好的想一想，你要的是什么？千万不能冲动。这件事儿我们以后找机会再聊。看着他像见鬼似的跑了，许无言郁闷，他像是做事冲动的人吗？他本来想温水煮青蛙，慢慢煮，反正他们有的是时间，但是他不断地把自己往慕容那边推，他坐不住了，再不把事情给踢破，他怕是要离自己越来越远了。少爷，到墨城后自己去领罚。是。清风寨的事情说。徐必安点头，不自然地干咳了一下，开始细说自己所知道的。少爷，是少夫人一个人灭掉了整个清风寨，我知道的就这么多，更具体的我们并不是很清楚。当时是少夫人一个人先上的山，他到现在都觉得还是很梦幻，原本以为会有一场生死搏斗，却没有想到结果竟是雷声大雨点小。
许无厌沉默了，他夫人是个会避重就轻的，最关键的部分他直接跳过了。少夫人的身份有人识破吗？还有你们有没有暴露身份？少夫人特意给我们的夜行衣换上，我们很确定全程没有暴露身份。被关在清风寨的人，我们只是打开了门，给他们指了个方向后便走了，并没有和他们有接触。许无厌松了口气，他就说他夫人是个聪明的，在涉及到自身安危的时候，他把他的聪明发挥得淋漓尽致，就是在对待他的事情上一言难尽呐。看着不远处正与小鱼说话的他，许无厌咬牙，下次定要从他嘴里问出个答案来。交代平贵他们几个，此事不准提起，也绝不能走漏半点消息。另外，那几个女人赶回来后，盯着他们的一举一动，若有不对，杀。是。队伍终于再次启程，怕被连累，不少人都跟徐家保持距离，所以林默等人落在了最后面。他只是挑了下眉，不和他们一块走，他更乐意呢，多自在啊！比如吃东西，肉干一发，直接开啃，不用怕别人嫉妒。林默，老实说，你还有多少好药是我不知道的？他刚才随手就给了自己一颗回春丹呢，那可是回春丹呢，可以让濒临死亡的人吊住最后一口气，争取救命的时间。跟解毒丹、黑玉断续膏一样，这些药方都失传了的。这种救命药一旦拿出去卖，那能拍出天价的。没了。林默不自然地往旁边挪了一步，知道他的身份之后，他就不能淡定自如地跟他相处了，毕竟男女有别嘛。你知道了？老实说，有没有暗地里偷笑？没有，我不说谁看得出来，所以没什么好笑的，我都习惯了。你跟着我们会有危险吗？林默，你这是关心我？不知道某人知道后会不会气吐血啊？废话，不管怎么说，我都是拿你当朋友的，总不能看着你有危险不管吧。慕容，我之前是有利用你的意思，这一路上会有不少人想要我们的性命，我留你与我们同行也是冲你的医术而来，但是我没有想过你也会有危险，所以如果与我们同行会给你带来危险，你赶紧离开吧，你的安全最重要。放心，我敢跟你走，就确定自己不会有事儿。我这般惜命的人，你觉得我会拿自己来开玩笑吗？慕容，真的谢谢你，你有什么需要的尽管跟我说，我若有的一定给你，没有我也努力的给你找来。好，有需要我会说。随后两人又低声说起别的事，而在马车上一直盯着他们的徐无厌，看他们越来越起劲儿，脸黑的不能再黑了，他终于忍不住了。夫人啊，过来，你该休息了。熬了一夜，走了一天，他不累吗？林默想说他还行，撑得住，但是看他的表情，林默不好意思地朝慕容笑了笑，朝着马车走去。夫人，你醒了，再等一会儿，晚饭就做好了。没事，我不饿。而就在此时，到附近镇上买粮食的人陆续走了回来，但他们的脸上个个都愁眉不展，手中所提着的粮食袋子干瘪得可怕。徐平安也跟在人群后回来了。少爷，少夫人，我回来了。少夫人，这镇上的粮食价格又贵了5文钱一斤。另外，我发现镇上的粮食参差不齐，不是掺了苦糠就是细沙。目前我们的手中还有一些粮食，所以我就没买。后日中午我们就会到保安城，到时我们可以再在保安城买些粮食。许无厌点头，让他去休息。夫人是在为银两操心？你觉得我需要为这个操心吗？的确不需要。他都能提前提醒自己，又怎么可能会没有准备呢？更何况昨晚他还给自己塞了一大把银票，他夫人是富婆呢。我只是觉得粮食价格暴涨，受苦的是百姓，这下子不知道又要饿死多少人了。饿死的人多，很容易会发生暴乱，我担心接下来的路会越来越不好走。1文钱能难倒英雄汉，同样的，1颗粮食也能把百姓逼反。为了活下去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再难走也要走，不过夫人放心，一切有我，我不会让你受到伤害的。你自己都缺个人照顾。回来了，他们回来了。回来了。许无厌双眼危险地眯起来，他们最好是什么都不知道，不然的话。你这个臭丫头，为什么要到处乱跑？你知不知道，你担心死你养我了。幸好你平安回来了。娘，我好想你。其他姑娘也同样抱着自己的亲人抱头痛哭，一时之间破烂的驿站门前哭声不断。千柔，我家温软呢？她在哪儿啊？
他怎么没和你们在一起啊？他没从清风寨里逃出来吗？你们不是好姐妹吗？为什么你逃出来的时候不喊上他呀？你怎么能独自留他一个人在清风寨？他若是出事，你良心过得去吗？哼，昨晚清风寨被人一把大火给烧了，我们顾着往山下逃命，而你的好闺女却朝着土匪头子住的屋子冲去。他应该是放不下他自己给自己找的土匪夫婿，回头去救他了。千柔啊，你怎么说话这么恶毒啊？我家温软才不会做这种事情。还有，你和我家温软不是玩的最好吗？你为什么要败他名声？你再胡说八道，我撕了你的嘴！你敢？娘，别怕，有娘在，没人能欺负你。哎呀，好了，算我错，行吗？千柔，我也是担心温软才会口不择言，你别跟我一般计较啊！算我求你了，你快告诉我家温软在哪儿啊？我们跑出去时，的确看到他朝土匪头子的屋子跑去，不信你问其他人。温夫人自然不信，但看向其他人，发现他们都在猛地点头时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他早委身给了土匪头子，他回去救他男人有什么问题？你撒谎！你胡说八道！我家温软是个守规矩的女孩，绝不会做出这种不知羞耻的事情来。哼，她守规矩，她就是个蛇蝎女人。若不是她跟土匪勾结，把我们给骗出去，我们也不会被土匪掳走。这一切都是她的错。我们相信他，他把我们当傻瓜。他说他知道哪里有吃的，带我们偷偷去拿，我们信了。没想到等待我们的却是土匪。哼，温软啊，就是歹毒的不能歹毒的女人。我们昨晚打她报仇时啊，看到了她身体，她就是跟土匪鬼混了，她现在就是个破鞋。你刚才说清风寨被大火烧了，那你们是怎么逃出来的？黑衣人，是黑衣人救了我们。你有看到黑衣人的样子吗？没有。清风寨的人呢？他们逃出来没有？没有。我们逃出来的时候没遇到一个清风寨的人，但跟我们一起逃出来的还有很多被折磨得很惨的人。清风寨被神秘黑衣人给烧了，一个土匪都没跑掉的消息很快就传遍整个队伍。徐家这运气也太好了点儿，前脚杀了清风寨的人，后脚清风寨被黑衣人踏平了，直接化险为夷。是啊，这运气不得不说逆天呢。我看啊，以后更没人敢惹徐家了，瞧瞧人家这运气。对于这些，徐家没人理会。转眼就到了第3日中午，保安城外。等穿过保安城，从保安城西门出去之后，路将更加的难走，想找吃的也更加艰难。都给老子老实待在这儿，别给老子搞事情。你们想在保安城买东西，等出了西城门，到了驿站后，老子会给你们时间进来买。现在都给老子安静点，不然别怪老子不客气。洛王府的人来了。是洛王的人。夫人的眼光好犀利。废话少说，接洛王，我陪你去。夫人，你这是在关心我？我很开心。说正事。说正事。我没打算去见他。他派人来说一声，自己就要去。这世界上还有一个词儿叫做拒绝。明知道他要对自己不利，还要往前凑，这是嫌命长吗？林默瞪大了双眼，还可以这么操作？洛王那可是保安城的土皇帝啊，他要见能拒绝？许无厌无声笑了，他夫人不会是没想过是可以拒绝的吧？夫人，你吃惊的样子真可爱。你确定真的可以吗？放心，交给我。夫人你放心，我会陪你白头偕老的。你就是安平王的世子徐无厌，走吧，洛王要见你。平安，把这人给我杀了。徐无厌，你敢？是。徐平安点头，毫不犹豫地化掌为拳，一拳朝李茂揍去。李茂脸色大变，身体快速地往后退，躲开了这一拳。徐无厌，你竟敢跟洛王作对！洛王？你这个老东西，洛王在哪儿啊？我怎么跟他作对了？洛王堂堂一个亲王，怎么会用你这种眼睛长到头顶之人？你这种人，一看就是顶着洛王的名义来招摇撞骗的无耻之徒。动手，直接把人拿下，送到官府去，免得坏了洛王的名声。话音一落，徐平贵等人立即出手。一旁的林默沉默了，他怎么觉得徐无厌在死亡边缘上蹦的呢？在保安城，
洛王的地盘，谁敢冒充洛王的人，傻子都知道没人敢。啊，真头疼。许无厌这货就是嫌事儿不够大，到处给自己树敌人。就在黎墨思考的瞬间，李茂已经被徐平贵等人抓住，送去官府。徐平贵等人点头，直接压着被堵了嘴巴的李茂朝起赶来的马车走去。怎么了？我觉得你在作死，而且还是拉着我们一起去死的那种。夫人莫慌，为夫给你准备了一出好戏，一会儿好好看戏就行。夫人啊，进城后不管发生什么事，你都不用管，你只要相信我不会有事就行了。徐无厌，别拿自己的安全来开玩笑。放心，不会的。他还想陪他夫人一起看遍天下，想陪他夫人白头偕老，拿自己的生命来开玩笑的事，他是绝对不会做的。但是冒险是肯定了，不冒险怕是轻易脱不了身。长青，过来。而在韩长青把头靠过来时，他在韩长青耳旁小声说了起来：我走了，你怎么办？按照我吩咐去做，没事儿，韩家人没死绝，他们会照顾我。见他不放心，韩老爷子喊来韩宇，韩云峰的长子。他会照顾我，你也只是离开一会儿而已，不会太久，你放心去吧。祖父啊，你不会是想让我背你吧？我可没韩长青那么大的力气，我背不起你。再说了，我娘那边还需要我照顾呢。没多久，老魏换好官文回来了，众人这才出发。他现在就想尽快的离开保安城。他刚才打听到了消息，这几日保安城不太平，听说是洛王府丢了东西，洛王派了不少人手在各个城门口盘查进出的马车，谁知道是真的不见了东西，还是有别的目的，所以尽快离开这里不会有错。但有时候就是这样，人越怕什么就越来什么。看着眼前拦住他的小厮，老魏锁眉，眼底飞快地掠过了一抹烦躁。我们侧妃说了，她多年没有见过父亲和几位哥哥嫂嫂，所以特意来接他们到洛王府中一聚，希望这位大人行个方便。说着连忙上前往老魏的手里塞了一张银票。一点小意思，还请行个方便。你放心，一定不会耽误你们赶路，明日出发之前肯定把人送回到驿站里。老魏还能说什么呀？总不能真的去得罪洛王府，只能板着脸把韩老爷子和韩大夫人几人叫过来。走，不能再在这里浪费时间，他就怕一会儿越来越多人来要人。而就在此时，他们身后传来嘈杂的马蹄声，老魏脸色大变，扭头看向了徐家方向。徐无厌来的人是保安城的守备将领钱兴龙。钱兴龙拉停了马，一脸犀利地扫向众人。谁是徐无厌？我是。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打洛王府的管家！其他人可以先出城，但他得留下来。这位大人，这不妥吧？他可是安平王世子，他……狗屁安平王世子！安平王早死了，封号皇上也撤了，何来的世子？少跟我在这废话，赶紧带其他人走，要不然就全部都不要走，全留在这儿。其他人一听，顿时急了，纷纷喊着老魏赶紧走，他们不想惹祸上身。老魏皱了下眉，让小六子先带他们离开，他留下来。那骗子真的是洛王的管家？真没看出来啊！以睿智出了名的洛王，竟会请这样的货色做管家，怪不得。剩下的话他没说出来，但在场的人脸色一变，他竟敢拿洛王夺嫡失败之事来说事儿，胆子可真够大的呀！李茂说时我不信，如今我是信了，胆子很肥啊！走吧，洛王爷等着你呢。带路。徐无厌让徐平安推自己。大哥，不要去。哥，我陪你去。我带平安去就行了，你们全都跟着魏爷到驿站去等我。洛王不会跟我这种小人物计较，估计就是叙叙旧之类的，放心，我不会有事的。等你回来。徐无厌点头，随后便让徐平安推自己往前走去。嫂子，你为什么不拦着点我大哥？他们来把我大哥叫走，肯定不怀好意。是又如何？胳膊拧不过大腿，洛王府在保安城就是个说一不二的庞然大物，没人敢跟他们作对，懂吗？但就在此时，忽然一群黑衣人凭空出现，全攻向了徐无厌。钱兴灵大惊，连忙带人拦截，而这会儿徐平安也已经护在徐无厌的面前，和黑衣人打了起来。少爷！徐平贵等人大惊，连忙拔腿冲上去要帮忙。林默也是脸色一变，让徐家姐妹和老魏待在这边不要动，他也连忙冲上去要帮忙，但他们终究是迟了一些。这些黑衣人全都是高手，把徐平安一脚踹飞之后，一剑朝着坐在轮椅上的徐无厌刺去。徐无厌狼狈地往地上一避开了这一剑，但下一秒，一个黑衣人直接朝他扑来，
他一脸狠厉地强忍着钻心的疼痛，再次往旁边躲闪，然后右手果断地抓住对方的脖子，毫不犹豫地用力。咔嚓一声，他把黑衣人的脖子给扭断时，另外一个黑衣人也一剑刺入他的后背。少爷，